中美贸易战陷入僵局，下一轮谈判遥遥无期。现在传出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前往江西考察调研，了解赣州稀土产业的发展情况，引发外界揣测北京是否真的有意要对美国打出稀土牌。5月20日下午，根据新华社官方微博新华视点的消息指出，习近平在江西首先考察了位于赣州市的江西金力永磁科技股份有限公司，了解企业生产经营和赣州市稀土产业的发展情况。根据财华社报道，习近平调研的消息传出之后，让中国稀土概念股午后集体拉升，包含金力永磁在内的多股涨停。另外，像是横店东磁、五矿稀土等个股盘中大涨超过 7%。除了拉抬市场情绪，习近平此番考察调研也被认为暗藏政治意味。中美贸易战在5月10日全面升级，双方先后加码将部分进口商品的关税税率提高到 25%， 使得贸易战况进入白热化。中国加征关税的规模无法像美国那么大，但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副院长金灿荣却认为，中美要真的开战的话，中国拥有三张王牌可以赢得贸易战，而其中一张就是稀土牌。他声称中国的稀土产量占世界 95%， 极具垄断地位，如果彻底禁止稀土向美国出口，会让美国很多东西都做不出来。即使美国开采自己的稀土，但要等到开采量满足需求，仍需要多年时间。科技新报也引述同样生产稀土的澳洲矿产企业利纳斯公司执行长拉卡兹的话表示，如果中国想提高对稀土的关税或停止出口来限制稀土供应，一夕之间便可达成。贸易战若全面爆发，他相信中国一定会使用稀土这个筹码。对照到习近平今天考察稀土产业的行程以及官媒的大动作报道，似乎是想提醒美国总统川普别忘了北京口袋里的这张稀土牌。